是你其中一把吉他。哇，他平常的兴趣就是收集，你是吉他富翁哎。对，就是喜欢收集。你总共收集几支？20多支。凡事有梦难。我们住在那个社区嘛，唱歌会吵到人家。我吵到人家，人家以为在杀猪一样。对呀，对。你进来讲吗？你来讲吗？三姑娘啊，冲啊，心都开哟，梦中我的心爽。嘿，老爷打你腿，老爷叫阿来。哎，大家好啊，蒙古。俺今天大家好。哎呀，也有安尼老爷打你腿哈，新创业的。流行歌曲组的破味整巴水，目前新的 B 面站要不要听？踢馆，踢一馆。哎，踢馆，今日上下几下拜哈？哎，有上一个吗？一冲还忙。哎，你忙啊？还忙有哦。还忙啊？踢一拜哦。安尼排身啊？吃懂用哎，你觉得做的怎么样？舒服吗？做的爽吗？还不错吗？大小软硬还适中哈。有背靠。有背靠着哦，有背靠着，那你没背靠啊？啊，爽吗？坐在那里，还舒服吧？感觉爽不爽？不习惯啊，还有，那就换人啊。还是你比较喜欢坐下面？都不错，他说都不错，都不错，都不错。哇，哎，那是少宇在刚刚就问错了，应该是少宇的，上上下下你几次了你？给他拜3拜啊！对啊，他3顾我们那间茅庐了。你会不会是古秋婷第2啊？啊，秋婷姐毕业7年耶。哦，7年了。对啊。哦，但是秋婷姐没有坐上去过，你有坐上去过？比一个100啊，松一就下了。比佢较厉害的。嘿嘿嘿。人生民生勾勾呆呆嘛。哦，那你的人生真的。大家好豁达哦。波折好多。对啊，最好都平分，然后一直都这5个人在这边唱。为什么不能平平稳稳的呢？对啊。就一直往上爬。做嘛做比赛嘞？对呀。奇怪哈。哈。对啊。对呀，所以加油，好不好？加油，我们看好你。这结局好突然，加油。好。好，今日要加油，台积家都加油。好。今日有位新的挑战朋友，欢迎大家就谈个都去唱歌。唱歌之前的介绍你评审欣赏。好，欢迎啊！叶家秀先生、钟飞宇先生、尤少奇先生、王玉勋先生。好，好了，欣赏结束题啦。开始比赛嘞！马上进行比赛了哈。哎呀，来 ！TV 的类似行主主动，李云磁带类练练路变法。好嘞，弹过了。老花飞涌满天下。
么种我卡，恋恋路边花，哈嘎阿美发，容易个热闹发，飞涌满天下。恋恋路边花，哈嘎阿美发，几干的地路顺，几点么种我卡，恋恋路边花，哈嘎阿美发，容易个热闹发，飞涌满天下。欣赏哈，云池你好，哎呀，云池这个幼教老师啊，嘿嘿，有自己嘅欣赏你哈好，你好，哇，你講開了誒？係，我講開了嘅。啊，唔怕按住講開了，我會講。你最後悔啦，對啊。是是咧。係啊，你有冇想講我嚟愛嘅節目參加比賽？因為我的幼兒園有教學，教學然後從細就不卡，然後阿公阿婆未講開了，然後從細係同阿公阿婆會同嘅臘魚肉，沒有同到客家歌。垃圾哦，真的哦，係有同客家歌，條牌就有嘅客家天腿，有有，係，可能係地方廣播電台。有可能。幾多歲33歲。33歲啊！哦，33歲會講算做得啦，嗬。算厲害啊！算厲害啊！係啊，我講客話誒，有好生意唔講行呢，對嘛？係咪講到按好？誒，當厲害啊！係，然後我哋下面就幼兒園推廣學會要教學，然後我兩隻小我未有教。哦，真係兩隻小，兩隻小朋友就係啊！係我要比賽，我是獻機去參加，然後係跟人老講哦，佢會講嘛？會，一哎呦，點一點點嘅。佢伊老公係客家人麼？係，未係哦，未係客家客家人，係啊，會講一點點嘅。係，會講一點點，所以做唔得難。媽嘢都談嘅事。佢冇啲客家狀態是錯嘅。有的有啊咩有啊強練。強練嘅片，啊！你強練狀態，新竹強練的呢？講一點點嘅，你真的是背祖你。佢哋啊，天天會假設會談嘅事，嚇有媽嘅。其實聲他，你要陪家爸爸面子好嗎？全部講啊，會。講到比爸爸還好呀。可能係，沒有在海選沒有入選，結果我先送來。哦，你幾先來。條洞上來。土田基去海選啊。係。哎呦。一槍有英雄哦，哇，你海選也是很多人，對不對？哦，有場子挺多人，有小朋友他少，他少啊，哦，所以他沒有去參加海選，你忘了？哇，那你真有拿的副口，副口給片，我這個會影響你嗎？有可能哦，記憶，有時候有些傻氣啊，傻裡傻氣，你知道嗎？你有聽過這個成語嗎？啊，傻，去聽到咧，傻裡傻氣，就會講聽。這戲太多了。哦，係，難怪條阿吉兩曬見應對眼笑你喎。哦，見到兩曬重解嘅廬山歌。哦，真係㗎，小調，山太跳哦。為對唱嘅失戀歌問。失戀歌，哇哦。誒，關於有機會嘅話嗬，誒，可能今日會歌幕啦。係有歌管嘅話嚇。好。係啊，下禮拜唱起上嚟，好嚟唱一下歌呀，走得好冇？走得好嘛哈。係。誒，你剛剛講說他有點那個。唱飛琴哦，劉飛琴，劉飛琴那種感覺，哎有呢，有些唱呢，真係很有文，條坐喺邊演寬啊，很文青的感覺。對客家嘅文化傳承，語言嘅傳承咩輕有性。有搞聲音的，對啊。哦，哎呦，好，來唱完，唱完，唐先生講評啦。嘉秀先生。哦，元慈，喂，請莫簡單哦，因為很少有這種唱海陸歌曲的，然後正好你又請得了那個曾宗偉，他是特別是這個對海陸歌曲有特別研究嘛哈，唱起來幫他講到我親我唱呢，對呀，第一次來參加，認沒親準，而且我實在講，我請莫簡單是講，他把整個段落三部分吼弄成走的莫強了，就是。有設計過，前面慢慢的來，一點一點的那種，調嘅感覺，調的像起個地啦哈，慢慢調從土聲音從個搞個調嘅感覺，過來就自己尤其唱那個給老山歌的那一段哦，非常仔細的聽，一直聽，哦，果然是
语重心长个好哦吼。所以我讲我讲，今天你的演出真的是很棒，希望讲你就继续留下来，我们再听听看，因为其他的海陆的歌曲不多嘛，你势必要再去碰到四线的歌嘛吼。加你讲落看讲，你从时间讲，你从时间讲，你从起来会请自然来，然后你也根本强龙么，表演都按好吼。如果那系按好吼，你就准备送礼的那个，小心一点哈，因为我感觉到有那个冠军气息的味道，大敌压境的感觉，一阵气息吸过来，这样的哦。好，继续加油，好不好？哦，什么欣赏？欣之前还有家中专辑后冲，整中比的有两瓶的，还蛮爱卡了。对，哎，你第一次来这个比赛，这个表现就称赞有加呢。有了看分数了，看一下分数来，看一下李允慈的分数。44分，哎呦，第一排朋友仲高分哦。係咩？誒，你第一排就做對93分，厲害，真係厲害厲害。基本唔會緊張呢。安尼，誒，不會啦，還係不會。當緊張。兩個小孩下禮拜準備好哈。下次要上來唱歌啦。下禮拜要上來唱歌啊！哎呦，笑了，終於笑了。他準備好回去，這個禮拜想一下，說我要唱下次我要來，我要唱什麼歌？要想好啊。好不好 ？OK， 等你們哈。OK， 好，謝謝。允慈，可以哈，子姐，也不一定啊。係啊，佢上 TV 呢。對啊，哎，後面還有 CV 咧。哎，冇一評分啊。不好意思。評分有幾分？評分有幾分？哈，好來，沙下來，沙來，將你帶來法術下。哎呦，好糖。法術下，有一件兩三點美。台灣問佢講，你為什麼要帶一個這個就是很像翡翠還是什麼？佢講我搭皮根本係創一個嘅戲服，我就想哎呦，唔對，創埋一個嘅，結果喺法術下有配到啊？不是很確定啊，因為樹是綠的，樹是綠的。法術下，你是糖果夢。法術下，開到年年嘅花，人係很高興。嘅風風啪啪嘅花，就跌落你面前，跌落你肩背，跌落你腳下。法術下，有一件兩三點美。法術下，有一個老師傅做過嘅人生，做過嘅什麼嘢，就將該門前花，來來去去。法術下，法術下，嘅法術下。
高难度的这首歌真的要嘿，这个这最屌的就是原唱者嘛。嘿，恰一比夏一比谢老师非常厉害，那太厉害，他音域又宽，高高呆对呆啊，然后唱的又有味道的，真的非常有味道。这放眼望去，我真没有听过比他唱的好听的人。按起加冲嘞，对啊。你阿妹有天天冲啊？哎，冲啊！一定比佢较难弹的呀。冇强用的明星。反而你今天也很有味道。哎，唔咩客家人做的屯一条歌的诠释都这样很厉害。係啊，董力辉啊，很努力在学，很努力在学哈。对，弹得出来啦，弹得出来。你是在哪里努力？在内心努力，对。因为好奇那狗也要很努力。蒙来讲啊，台湾蒙迪讲，你为什么要带一个这个？这个就是很像翡翠还是什么？伊讲我搭批根本来创一狗一个气氛，我就想哎呦，唔对，创我狗诶，结果法术哈有配到啊？不是很确定啊，因为树是绿的，树是绿的。哦，在花树下里面，它的重点是树哎，捡到这个，然后就许愿。树啊树啊，你把我种下，不怕风雨。树神啊，对。哎呀，医生，这个是哪里？大陆买的？中国这边买的吗？是老婆送的。哎呀，朋友送哎哦，那算是护身符的概念就对了。哦，应该吧，我不能问他。感觉上对啊，很假，感觉很漂亮啊，真。东江啊，哎呀，谢谢老婆。谢谢老婆，哎呀，那老婆真好。老婆真好。对啊，对啊，每一集都帮你录影，他都有录影存证。是。对，你现在所说的都是呈堂啊，没有啦，都已经被记录了。你在大陆待了1年多，应该有碰到一些很奇特的事情，奇人异事不少吧？或是就是，其实他们内地的那个贫富差距很大，有的很有钱，有的就很没有钱。哦，那很没有钱。我一开始一直认为说，中国李克强不是讲过有6亿人，这个月收入不超过多少？200块有没有？人民币还是600块人民币，对不对？我是觉得，如果他是真的，那当然都没有问题。我们尽一己之力去帮助他。但是就是会遇到一些，你明明看到他很辛苦，过得感觉很辛苦，穿得这样烂烂的，但是事后你捐钱给他，然后走到后面准备可能要去工作什么，他就开着另外一台 Benz 走了。哇！哦，就很多那其实从台湾以前就有了很多那个。这个应该是乞丐有没有？然后给了钱以后，然后后来是上Benz车走，所以自古至今就是这样。再也不捐了。哦，没有了，还是要看啦，有需要帮助的。有的自己没懂吹沟啦，大陆、中国很多那种有没有？宁愿到都市里面工作的老人家，然后赚一点钱，或是要去行乞一些钱，当乞丐，到都市要乞丐赚的钱，他回去他的那个家乡里面，盖大楼，很多，真的哦，对啊，一穷有啦，有。各个国家都有暗涌跟事情啊，每个国家都会有这样子的一些政策或者一些人民的生活状况。所以金娜姐觉得要捐还不捐？我会选择单位来捐。对，选对地方，要不然就是亲生。对。我会同意讲啊，突然去警察局，有前面有警察局，你需要什么，我带你去找警察。直接扣起来，好吧 ？OK， 好。冲色了，抢币情商的公平哈。总理，我好像是第100讲评你，对不对？好像是。对，因为我一看，法苏好像选这首歌，不好唱，不好唱。但是其实你的嗓先很不错。轻讲，你其实我觉得你可以，你还并没有完全掌握到你的音色最好的那个表达，那我一直觉得你太多的用你的喉咙了，可是你看你后面的法苏哈，整个上来你共鸣上来的时候就很漂亮，所以我很想给你一个建议，就是你唱歌的时候多一点点的不要
太多的去压你的喉咙，因为这样的话，你其实有那个漂亮轻轻的声音，可是你全部把它压在这里，就会变得不好。不够好听，好，那给不念两首歌曲有一些凸显你的很大的一个问题所在，就是你的气息，其实你的气不够稳，所以说你一定要记得一件事情，你的尾音不要拖满。你看哦，发舒哈就可以，你不要哈。后面都掉下来，每一句都这样子。然后有一个蓝山点呢，后面都这样。每一个尾音我都很紧，要不然就是呢这样，一下断一下出来。这个就是你的气息拖得不够稳。那你要克服这个问题的话，就是点呢，然后用情感去带过你的身体、你的表情去把它带过。好，这样子的话，你就会。不会在你的气息还没有很稳定的时候，你这个缺点就会把它避掉。只要你收漂亮就好了，不要拖到那么满，你的气拖不住就会很可惜。再来，你有个很大的问题就是你给解剖，真给莫骂后，这是你一直的问题。你很多地方都抢拍，好，你回去看转播你就知道，很多地方都会抢拍。我一直想建议你在唱歌的时候不要太硬，你太专注在这个歌，然后这样一个一个的拍子就把它这样数好，这样子的话你人不够松，人不够松的时候，你的拍子就不够好。我记得松一摆没空用的状况，就是你的哒哒哒这种东西都做不好，因为你都是这样打拍子。往下打拍子就会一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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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如果你的一颗一颗没有做得很漂亮，就会抢在前面，就会比较轻打松，很可惜。然后，所以再来就是你的低音，你不要觉得，其实青斗跟你会想说，歹音跟死节要这样要这样唱，其实是不对的。你如果是开服霜啊，不是很好吗？就不好听了。手跌落你面前，跌落你肩背，跌落你脚下。所以你下一次把最后一句反而你音下去，但是气息是往上的。那个才不会这样这样变成压着喉咙唱。好，所有的低音你都犯了这个错，所以下次回去再重新练一下这个歌，把所有歹音跟部分全部把它提起来唱，只要音下去就好了，不要你的这个一起下去，除非你会用到胸腔，除非你会用，有一些歌要用到胸腔，但这首歌并不适合你。这么舒服的一首歌，舒好也不对啊，对不对？那你光用喉咙就不好听。所以这么舒服的一首歌，一定要这样子你才会漂亮。好，这是给你讲这么多，你不知道你能不能吸收，但是可以哈，可以，谢谢。真的要少用你的喉咙的声音，那个你讲话明明就是有一个高频在那边，轻轻的高频。你要善用你这个漂亮的音色，在唱歌的时候运用上来。当你不知道怎么办，你就拱发，你就把这个歌词念出来。念出来之后，你的共鸣在哪里？你就用这个方式去唱，试试看。我觉得应该会更好。加油哦！好，谢谢老师。其实是有潜力的哦，教授老师。刚刚慧茹老师给你很多很精彩的专业建议哦。那作为一个制作人哦，资深的制作人，我想给你的是比较更简单的一种方式，就是说，最起码最基础的地方，因为我觉得今天很多地方你是搞不清楚重音在哪里，所以我想要让你讲的是吼，从法苏哈，你应该开始唱歌之前呢，你要把这首歌它的重音在哪个位置？比如说这首歌基本上它不是第一拍是重音，所以你的画的位置呢，必须要在竖。法苏哈那个竖才是重音，就花不是重音，那你就拿个笔把那个竖前面画一杠，表示小节线从这里开始，然后你是躺过么听才是重
小节线开始，你把这几个地方分开来以后，你在唱歌的节奏就会不一样，你就不会把发苏哈那种感觉，它就会发苏哈那种感觉，重音就在那个地方，所以整首歌的节奏就这样被你带起来了哦。所以俺意思是讲，希望所有各位参加比赛的朋友们哦，你们在唱歌之前，先把这首歌每一首歌它每一个小节的第一拍在哪里，那你通常是正拍的地方。你把那个地方把它标出来以后，再开始练歌，你就会发现该怎么做轻重，该怎么做表情，然后才能够有机会好好去发挥慧茹老师教给你们的这些技巧，好不好？加油！好，谢谢班长，哎呦，歌词念熟，拍子做准一点，这样。拍子很重要，轻重音。好，对，好，来，各位观众，你嘅分数。来。93分哦，保住了。对，因为刚刚慧茹老师说，你下次来的时候，你下次再来的时候，我想啊，完蛋了。哎呦，不过也谢谢所有的老师愿意给我这机会啊，我就尽我的全力再去，再努力一下，再飙一束狗，再继续加油，好不好？好 ，OK， 好，谢谢张小姐，谢谢，对，好。对，老婆的这个幸运物有带着啊，有茶了。来沙来，原件味道来用梦吃前哈。好嘞，躺过来。睁开一个龙洞天涯。天太地太慢，爱不黑爱不下，阵阵风沙，爱木竹当当，一条那线嘅路爱来作伴。虽然两下天又高又暗，虽然两下风又太又冷。虽然两下看唔到铁砂，我唔會驚。愛勇往直前行，愛勇往直前行。避過最遠嘅山檔，看遍雲海。愛勇往直前行，求你勇往直前行。人生嘅起起落落，我唔會驚。愛勇往直前行，求你勇往直前行。越過最遠嘅山檔，看遍雲海。愛勇往直前行，求你勇往直前行。人生嘅起起落落。我唔會驚。拜喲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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拜拜喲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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拜拜喲。厉害啊！其實佢唱歌，我彈一下，夾個 pitch 就動準。嘿，夾起其實咩動準？起腳，啊聲又強又嗆，個音準要動準。嘿，謝謝，就是那個牙齒。就係英國喺講夾聲音總係啲嘴地位度，冇鬆出去嗰種感覺。有啦，有鬆出去。就是家就是給他嗓音一衝，就是圍繞在他這個周圍，沒有往前。如果講到共鳴的話，像尤修斯基老師講，他剛剛的腔都在這裡。你故意把它弄在這裡，我不知道。咁有？
哈，唔滴咧，其實吃鹽吃到兩條歌應該按用蔥吧？英文嚟，加一感覺係按用，應該係按用。哎呦，哇，今天又是我們這個耳鼻喉專科老師，不是謝宇威老師的專場。今天是謝宇老師專場，謝宇老師給不穿吧？用條歌。對，耳鼻喉科的老師現在來跟你建議一下，評量一下，評估一下，看他有沒有耳鼻喉科有沒有帶到齒科？對啊。像 Silky 先生。好，建偉哈，那個評審你評的案都拜哈，這個你有把老師的一個建議和有談落去，就松拜你那個壓中低頻的部分呢，給你有改變，就是你有企圖心哈，有企圖心。啊，剛羅哥講對了，這個你今天的聲音把它提高到中頻，中上就是在這個鼻腔到面腔這邊，但今天有一個特色，啊，什麼廣告就。你在上次在這個鼻腔上端，這個叫聲樂唱法內收音，那你今天已經到額頭，哎呦，所以要告訴你，你從國外的這個聲部的位置有調高，你有認真努力，然後第二點就是說哈，雖然你很恐懼，但是那個臉笑得很開心，哦，那個臉笑很開心，那個意思就講，如果你帶個笑容的話，你這個嘴唇的尾音會往上拉。其實呀，對我們這來講是一個很大的幫助，哈。第三點，這種那個左右跳，事實上跟音樂不怎麼合，但是呢，我跟你講，但是這是很大的突破。你有蠻講，你知道嗎？就是其實你那個嗓音濃厚，那前幾班啊就講，你那個聲音很漂亮，但是你聲音不具備律動，不具備律動的原因是，你看 up tone 帶。但你今天已經有調整過來了，有調整過來，我就突然發現，就是說我們唱那個像啦把你灌醉那個李聖傑啊，李聖傑，知心絕對，知心絕對，好的。其實你知道嗎？你的聲線裡面有7、8成跟他非常像，就是他自己，他是專門戶啊，對他的聲線，小時候專門戶，小時候哦這樣好，給他嗓線有到那個位置，但是你知道嗎？他唱的客家歌就改變。不敢飆哦，因為李聖傑唱到拉，他那個客家歌才唱升發，那意思講嘛意思啊？你還 key 有按勾，你為什麼不敢拼？對不對？然後再一點就講，你尬是可以複製李聖傑唱國語的方式，有8成按原來風格的方，你把它帶過來唱客家歌的話，我跟你講，你的聲線會跟人家不一樣，完全不一樣，因為李聖傑的聲音已經到額頭那麼高了。你要做不對，你可以啊，剛才就做得到了。只是那個你要克服一下你那個內心的恐懼感，哈啊，跳舞沒只有左右啦，也有可以前後啦，哈，也可以前後，也可以這樣。哎，對，給你看，我們將來啊，你們做一點哈，三太子走法。所以我感覺你是在進步，而且根本也好，我覺得你拿出很大的一個誠意，所以我今天分數我給你比較高一點，也蠻感，就是說。你對自我有要求，雖然講你要想法蠻做到你想會做的，但是你要聲線已經到額頭，我覺得這個是很大的成長。哦，你只要改變，下次改變一下那個動作，然後去跟那個律動搭一下，我會給你更高分。繼續加油！好，那就這樣子。來看一下咯，第二個分數了。Envy 嘅分數。94.5分呢，比先生本24分，條人衝水嘅同樸書呢。係咪？開心嗎？有看到，謝謝老師。誒，必須要用加油。要他分數一槍唔係唔清過嘅分數。佢還有喊他過呀，記得有哦。有嘛，有。好像更高。95分，95分了嘛，對嘛？哎呀，所以這個分數繼續加油，還有進步的空間呢，好不好？對，好，加油，加油。什麼 Envy？好了，可以嗎？謝謝。好了啊，這個上個禮拜的失敗者，他才下來一下下，一下下啦，啊，要給啲送醫啦，啊，來啊，你小魚帶來錯也唔錯。好嘞。這也是你其中一把吉他啊？對，哇，他平常的興趣就是收集，你是吉他富翁哎。對，就是喜歡收集。你總共收集幾支？20多支。
隨身帶點金針，掠感的自由，愛情的自由，高山穿過天穹，故事般的表哥，用不自睡眠，還有瀟灑發作。路行過了幾眼，無曾見山歌，一路行明來面目，咩夢想我們錯音錯。有一種希望，有點熱甲的背囊，比了祈求，為伊做的事情，不是面線發抖，等到那一時，一朝小火，早就取消我用。希望大家。哇！哎呀，怎麼要叫咧？你真的好會撕哦！你係啊，沒有睡飽，摸睡好，摸睡好。唔過件妹衝咗，我知道我要感通呢。有投入感情，對啊，我聽到我眼睛眼前一黑，你知道嗎？我剛腳軟。哎呀，嘿，這麼感通。想到乜事情？聯繫冇，其實有人聯繫的時陣係看到該飯店某杯的天空這樣。練歌的時候在澎湖，這樣子看到，然後那個空氣非常的好看，那個雲。對啊，那應該是很陽光、很開心，你怎麼哭呢？因為飯店裡面比較涼，比較舒服。你是喜極而泣。喜極而泣，喜極而泣。本聯想到個海天一線嘅畫面，係就是那個寬闊的感覺，然後看到那個田啊，這樣。寬闊的感覺，然後為什麼這麼孤單一個人？對啊，怎麼這樣上下3次拍戲、拍劇？哦，好啦。冇計啦，好了，就是很投入了，我覺得很棒。對，錯唔錯？私底情上嘅歌，對，老師歌寫得太好，很好聽，咩毛好衝啊？很難衝啊！衝上嚟唱粵語欣賞嚟公平。動難衝，確實動難衝。你聊蘇歌曲吼，哎呀，我講回了啊，昨天講了回了呀，我前年回了都做得啦。厲害啦！你聽我從聊蘇歌曲吼，你重歌的時間，我都當詳細的個唱，因為聊蘇歌曲佢係看慢版嘛，比較慢，看慢嘅歌曲就是要考驗功力。我覺得你可以再深去看看，你可能會稍微好唱一些吧。要不然我覺得你前面給前半段的那個低音好像有一點吃力，
哦，而且你在高音的部分，我觉得你在我们先讲前半段好了，那一躺头，你给后面的每一个字的尾音，哦，你可能气息哦，应该给起摸动揪给时间，是啊，变声拱应该尾音哦，听起来，比如说我们今天在录音室好了，就会有很明显的瑕疵。但是你都从现充啊，其实所有的参赛者都厉害，这个现充唱歌，还有你填词给面前的给乡亲朋友哦，你的堂弟都唱歌，没动简单呀。你站在这个舞台是非常不容易的事情。虽然我们是评审老师在讲你们的缺点，可是真的，你到现场唱就知道哈。所以你在尾音，你再好好的差不多琢磨一下，因为应该后边啊词头应该尾音哈，就给他给没处理好些。那虽然是小细节，但是我觉得会影响整首的美感。还有刚刚呢，有一句哦，错呀唔错，错呀唔错。我看那个，我听你的旋律是咪咪嗦哆，错呀唔错。但是我感觉你的气已经不够去支撑到最后一个音，但是你还是为了勉强把那个音哦，把它拉满，所以后面就不完整了。像这里面有的是比较叙事的。那你有时候可以用比较口语化的去表现，那更自然。你今天有做到，但是还可以更好的哦。因为了解过 Q 吼，后背啊，我有一句我唱一唱我当好，汗水流业准叫的呀，跟汗水了，我觉得这句，我觉得你表现得非常棒哦。所以说你这首歌也是可圈可点了，但是你左拼选手讲下缺点嘛。好，讲你的缺点，这是我们的责任嘛，对不对？当然，练歌，很多人说，我要练歌啊，但是重点是我要怎么练？我用办练歌的哦，因为从歌的唔係講愛急於練，急於練2點鐘、3點鐘，我都有練歌呢。可是講你練歌冇方法的法，你是白練的，是很重要。你底下是愛想，因為我底下都愛走專心嘛，但是呢。不管自己唱也好，录音，动头脑的吗？怎么样动头脑？我在唱的时候，我不是跟着音乐一直唱到，可是你要有想法，有想法。你得唱歌的时间吼，两句我怎么唱不上去，两句我怎么唱不下去？假使讲有时你会唱错的时间，怎么我会唱下去？你有动头脑。动头脑想怎么唱怎么练，这才是重点，也可以提供给其他一个参赛者以后练歌包括我们其他一个全程老师讲的，他讲的你能够马上吸收吗？如果可以，你可以吸收，但是重点你要怎么练？用半练才充电。所以提供给你，你很会唱歌，但是你不要受到心情的影响哦。而且所有的参赛者要让你的心情归零。然后再重新的去演绎每一首歌曲，很重要。好，谢谢先生。好，谢谢安子 C。好，来，看一下分数了。来了，看一下李修一个分数。好。还不错啊。60分。木质吹一下，不补妆了，不补妆了哈，不补妆了哈，就直接好了，眼眶含泪的上台，对，冻僵，嘿，好了，杀下来，杀落去，要不要停帶嚟蒙晒眼嘅愛？我哋彈過啦。爽也不掉，希望撒野，输条风叫露水，还做暗部嘅墨汁，暗黑从路后嘅家，往撒野。
杂草什么的，看起来硬甜甜，没想到机场跳跃，规村的人都问过嘞。三更半夜，去喊你插眼佛法典，悠悠雅雅。你所有优秀的是马萨，杂草什么？藏来给我，寂寞相爱，也送给我。杂草什么？为了同情。才是你嘛，对吗？对啊，对啊。哎，一枪T100有人冲脆狗的狗的呢？T100吗？应该是T100，真的吗？干不是有狗？没有，脆狗没有，第一次哦。哎呦，蒙啥耶？林宇说你又来了。对，Hello，哎，看起来很时髦，但是穿西装裤，然后配那个鞋子很，这是复古啊，就很传统，是，对啊，有没有懂传统？是，他不想理你。你那个吉他练了几天？这歌对你们来说难吗？因为最后 solo 是我最近有时间就提出来稍微练一下，稍微编一下，稍微编一下哈。我们有特别要录起来，因为你知道，就是吹狗里面站这个位置的，给俺广播给处理，他是我广播的助理。我打算用这段 solo 好好羞辱他。你真的是，你不要，你给他正给他吹够精神哦。你真的要整个把它录下来，然后你就丢给吹够听。有啊，我要@吹够啊，还有赚版权费的请客。这很适合你。懂事哈吧，后场赢给赢我嘛。对啊。对啊，有请黑吗？你觉得还行吧？刚呐喊还不错吧？对，还可以啊。中间不小心有一点啪，这才是吹够啊！真正吹够他们都这样啊，就是要音会弹歪，是吗？音会破。你像我们这种唱美声的，如果破音那就完了。对啊，对你这种哇，朋克不用完美。他刚刚合音也破音啊，有吗？有啊，破好几次，我听到了。但你还是比 Sam 就是对准音准多。哎呀，后堂。这个也是你其中一把吉他哈。对。哇，他平常兴趣就是收集，你是吉他富翁哎。对，就是喜欢收集。你总共收集几支？
20多支。20多支，对，真的呢。哇塞！我靠！哎，你还用哎？为什么？你的琴是可以买头期款哎。对啊，你是付房屋的头期款哎。就是喜欢啦，卖掉可以啦，全部都卖掉应该可以。你是吉他二手店还是什么？不是，就是喜欢就收集。哎，有钱每个吉他他有不同的痛啊，还有那种纪念款。就每一个人喜欢收集的东西不一样。这位是阿婆。对，因为这是我买的。这是12弦吉他。双吉他。对12弦呢？好屌哦！你会弹吗？12弦？目前还在练，还不太会，不太会。先埋张了口。12弦要有3只手吧？12弦嘿，他音非他发啦，他音域比较广这样子。那你呢？你收集几支？还是这支他的？我财力没有那么强啊。他比较节俭。哎呦，因为佢咩清磨寒啊，佢南会很有南会条路啊。所以除了聊比所以之外啊，大学助教你是助教？哎，我靠，助教。对，学务处在学务处。哇塞！真的啊？对。哦，好厉害哦！懂优秀呢？兼职，然后就空余时间才玩音乐呢。其实玩音乐还是占大部分了。因为他是学校学生，他是他是你学生，他是你们学校学生，不是，就是他是现在还在就学中。给他爹图书你还在念书。我永远都不会在办公室位置上，我都跑到社团。你这样子，学校可以播出吗？你确定学校人不会看吗？那你助教有打分数的那个权利吗？有啊。那所以那你一定会。你们是同校吗？我们同校，真的。那你不会把他当掉吧？可是我跟他不同系啊。他是行政啊，他怎么当他？对呀，是行政啊，嘿。好了，很厉害，这个年轻人真的懂厉害的。来，像嘉孝老师来，嘉孝老师来。我实在觉得就有点 surprise 的我觉得像刚刚的这段演出，从他们一开始的时候，整个的就觉得突然焕然一新，你知道吗？我法度一想的话，哇，我们客家的音乐这么特别，一方面这个 style 这个特色其实是，当然这个是有啦，对不对？因为我们现在客家音乐应该算是金曲奖里面最前卫的音乐部分，最多元的，对，最多元，而且相当前卫了但是我看到歌词就更前卫了。他就在说偷情的事情。对，不只是偷情，但是像偷酒，然后他们是常用情处啦。温偷友，对，就是特别的朋友那种感觉。对，差不多。但是我觉得呢，今天是在讲玉腾已经会开始开口唱，我跟慧茹老师两个就互相开一笑说稳了。你不要，他声音松了。它是一个很自然，虽然是那么特别的开头，但是出来的声音是很柔的、很柔情、很放松，就是在情绪上是属于那种很放松的那种感觉。开始来演出的时候，你就觉得说这是一个感觉非常和谐的画面。可是，一等到开始讲话 OS 那个部分的时候，就突然间跟我们所设想的，当然我讲，因为这首歌的原曲我们听到了但是至少呢。他在表达那个方式的那个强烈的感觉，就是让你要跟前面我用唱的那么柔软，但是我现在开始要讲的时候，它又是另外一种不同的情绪。那你要对 Annie 来讲，是在讲作为一个演唱者，你要怎么克服自己在一首歌里面，在不断的情绪里面变换，是一种很困难的一种。你都要说服自己怎么去转折，同时还要跟着弹、跟着唱然后到最面爆发的那个部分，就是直接，它是因为一个很特别的呐喊，然后突然这旋律就出来了，所以这种感觉就觉得让我们感觉说，这是一个很独特的响宴那么我也觉得，作为有客家人，然后我们客家音乐有这么精彩的东西，实在真的了不起。那像刚刚我当然注意到说他有唱破的地方或者什么，但我觉得无伤大雅，因为那是有情绪的奔放他就是到那个地方，他先唱出来，然后东北的火力破了，然后再回来。因为他回来他没有破，他并不是说这样就整个记录破掉，所以给我的感觉就觉得说真的是相当好，相当好这样哇哦！
哦，相当好，公用大。哎呦，所以那个另外一个95分的要下来嘛。休息。啊，不用了，会啦，还是要来听他啦。对，让你左右为难一下，在中间。他也很努力的，他今天已经很哇，95分很棒了，对啊。好呀，那就看一下2位都带蔓延做的抽奖避免在波比啊。好，来抢看叶玉婷嘅分数。凡事流梦我们住在那个社区嘛，唱歌人家都会反应的。哎呦，所以我们回家的时候，骑车子就是在安全帽，在路上这样骑，一边唱一边学，要不然我们社区会吵到人家。吵到人家，人家以为在杀猪一样。对呀。其实来讲，唔免来讲。呀，应该唔会啦。有一次我跟我孙子唱歌，我说阿婆唱歌给你听，他会听到一半，不要。来抢看叶玉婷嘅分数。哇，97分，恭喜玉婷，避免成功，抢等中避免在波比。
哦，也来到呢传统指挥，破壁正八岁，今日紧张咧，球馆的新木子要挑战明天关注去升官啊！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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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稳稳的冲就好。再用手下欣赏，加油！加油！加油啊！哎，手下欣赏都厉害呢。系咪？哎，按用咧后两条冇通。系咪？下年按冇通过嘅，真係厲害呢。今日有位新的挑戰朋友啦，歡迎，係啊，好，哎，那比賽之前的介紹你評審欣賞。好，歡迎車志貴先生、李秋華先生、魏生瓊先生、林占義先生。好啦，欣賞介紹的有請 TV 參賽朋友。TV 來自新竹駐備龐麗鳳帶來3個字。來談個啦。你好，歡迎T拜來哈，T拜，可能真係緊張，誒，會驚生。有時時嚟哦，係啊，係冇做得啦，咁啊，介紹人有冇想我來啦？朋友介紹來，狗友版的朋友嗎？狗友版嘅，就天時當紅，應看，想，哎呀，有人喺度踏上一個舞台，有好衝山高衝。從小想要學沒有機會了，因為很早就結婚，然後像小孩子、孫子大了，就有自己的事情、自己的事業。退休嘅啦，退休嘅有時間呢。你想啊學，至於你去歌唱班，做朋友會介紹，對，就感覺哎呦，客家歌其實當好聽，係嘛？係啊，你國寶國寶，對，生態跳。但唔啲嘅人物留到我唔啲創物嘅東西，對嘛？係啊。我們住在那個社區嘛，唱歌人家都會反應的。哎呦，所以我們回家的時候，騎車子就是在安全帽，在路上這樣騎，一邊唱一邊學，就是這樣學來的。要不然要不然怎樣？對，要不然我們社區會吵到人家。吵到人家，人家以為在殺豬一樣。對呀。佢自己講嘅，唔免嚟講嘅。佢而家自己講嘅，因為剛開始學的時候很難聽啊，隔壁你應該唔會啦。有一次我跟我孫子唱歌，我說阿婆唱歌給你聽，他一聽到一半，不要，就這樣子。不要停。他叫我不要唱了，因為那聲音拉得很刺耳，他就不想聽了。哦，張奎是好嘅時間。你客家人嗎？客家人啊。客家人。也講會了嘅。唔講海料，海料，愛都講啊！有來嘞，我很少講，我都講國語。哦，然後就嫁給閩南人。哦，都沒有機會講啊。都是基本堂嘅時就抄嘅。對啊，聽得懂，很少講。誒，唔過你下來唱客家山歌誒，天天的就會吟咗嚟。對啊，會有學到了。有學到，覺得今天知識有咬絲，覺得今天表現如何？
不知道大家的评审，要看评审欣赏，拜托评审。先来堂唱起过欣赏公平。好，来。好来，你放手机哈，你假使讲甲唱歌就唱你也按讲法，当手面就甲亲好，可能你也替你出场，难免在心理上一个压力，所以当紧张。你今日唱的三个字，其实在你高音部分冇乜嘅問題，但是低音部分低唔下來，低變辣喺你上，也要我自己要注意。比如講，凡事莫來想按哆啦這個低音一定要唱得出來，但是你唱就變辣喺你上，但是。開心快樂啊，人要唱嚟當好啊，因為表示你高音要到位啊，低音低唔下，也係買造成嘅緊張，其實唔是盡量不用強鬆來，到第三段是非確實填位短嘅時間，短啊，同樣低音低唔下，我低到我辣喺你上。其他來講，唱高音部分冇乜問題，咬字各方面也還算做得，就自己要注意就講高音要過去，低音要變一定要低下，就唔會造成按有辣的聲，繼續加油。好，安主席，多謝嚇，呢個高級分數了哈。好，準備好了哈。好，我來看一下，好來，你放嘅分數。好。哎呦！还要加油，加油！真的繼續加油！謝謝。對啊，我本來想說應該可能凶多吉少了，這愛不差。很不錯的啦，體拜來，對啊，多少緊張。對啊，緊張當然要表現較慢好，係。有看到太陽神，羅時豐。Super Star， 站在帥哥旁邊開心的笑。叫聲呢份坐定看下，夠冇做留下來。冇聽我。來坐一下。結婚一下，安主席。好，來沙來。沙來陳春基帶來三個字。好，來彈看啦。陈菊记，你好，哈，你知道嗎？收到關於係咪？創體嚟咩？係啊。電唔下，唔可以啊，唱到以後啊，係啊。唔跟人家去解散人，人我卡生嘢生嘢大強下。有啦，生嘢強啊。有強啊，係。是。阿先生咧。
欣赏哦，欣赏都田贵。田贵哦。这位导演，这位导演。张哲。张哲有冇去叫？这位叫的。忙于扮演呢。忙于扮演哦。哇，佢慢也生意哦，讲下hết。但是生意可以上班有嘅冇，你知道平常时地不卡样板。你去叫呀？哦，有叫有宠物。对。叫嘅皮蛋福利叫。福利狗，福利狗细细只个呢，最尖尖的嗰种。是，真等一下呀，宠物狗，早晚都带去散步啊。遛狗，遛狗，对，哇，养狗也是，就是最忠实的伙伴。没有，我们家也有猫。哦，有没有？我们家最多的时候10几只猫。不过很有的嘛。声音会晓的，叫的也算有的吧。叫的也下声音会带啊，但是之前咩张转来的时间，我们他个笑，一开始因为唔好屋下养宠物嘛，后来哇，没想到佢叫的安定一下。没想到叫的比来的还哈。但是叫的屯人腔样了，我老啊，哎呀，佢美国带转来的时间34天的嘛，34佢特别带出去遛狗，因为佢雪橇犬啊，沙漠也雪橇犬，同胎咋，个动有力啦，一下唔咩，一下我带佢出去，冇只，見叫下，老嘅，咩冇見到些吧？7歲，咩冇錢路啊？7歲差唔多唱係50歲樣嘅咧，52歲係啊。哦，你下咩做唔天窗嚟啊？做唔天窗，一下頭擺走多了哦，跨大步走，現在在超慢跑。哦，真的呀，不看電視那樣。沒有出去外面也是超慢跑。也是超慢跑。哦，從機器衝出嚟啊！然後再有不卡有叫的皮蛋，是看冇無聊哈。來，唱秋下欣賞來公平一下。阿婆50歲啊？50不止哦，50人誒。我佢講佢50啊。50人，不止咯。啊，要加咗人士啊。其實幾多歲都冇要緊，開心，一個對一個好掉，快樂唔錯。而家今日光羅說法春季節應該上千號呢。哎呦，謝謝。但是你一個會嚇一個，有冇？會驚。人家唱歌就唔好驚，唱到你講我係你唔好驚，有時一個你上台咪會驚嘛，唔記得歌詞。有冇？即係講你人腳點會唱到千號啦？啊，就是唔過你唱歌前嘅時節，上家唔得搬家坐得搬事，你嚟歌前嘅時節，要俾你感覺到你哋含影響到，喂，歌前嘛，做得冇足，做得帶家人嘛，你唱歌咪家人唱兩位，你呢兩位安強嘅主持人，如果記得歌前嘅時，記得咪帶到千號。你話點？你唔好硬拼啦，拼上嘢就會後年會卡個魔術逼啦。以前嘅學生出現嘅，佢佢當佢唱歌咁，你講佢中風，嚇，就一直考慮到人哋揀人哋。所以阿哥嗰時聽呢啲阿哥嘅，唔好歡喜，你司機8隻你做到被爭來，你唱山歌嗰時，你輸贏嘛是講講氣不足嘛，還有聽司機。阿妹唱來就，感覺你多數唱人會走音。你睇司機時一唱來，所以你導練，你記我是感覺，你記睇司機阿妹唱來時就冇講千號，我過去你所在，好，加油！好，謝謝先生。啊，呢個分夾分數啦，好，看一下陳純基嘅分數。好，來看一下。安尼表示安尼個地方是留下來應該冇問題。留下來呢，可以呢。你怎麼沒有表情？OK， 給大家慢反應過來。好，OK，你可以留下來。嘿，評分冇問題。哦，是孟春基子。係啊，好，你咩當緊張係佢哋話啷衝啷笑嘛，我老都以蒙詞一樣用，係啊，佢上歌詞用。係啦，好，這個身體也顧好來，安子生，也可以哈。好嚟沙雷，陳立文帶來評判。談過啦。
里面太口哈，对不对？嘿，这个我要拍这样，等一下，我要这个请壮老师哈，要注意一下。因为每一次前奏跟这个间奏的时候，我们导播很喜欢 take 我们的杰克玉，宝玉老师，是啊，你这样会紧张吗？不会了哈，不会啊，对，这间奏都是他在拉嘛，对啊，但是背景都会有壮老师，背景就是壮老师，你不舒服吗？可不可以？对，请导播再 close 一点，zoom in 一点，宝玉老师就好。不是。就是对啊，壮老师你也要有点精神嘛，对不对？他感觉好像很无趣，这边。不会啊，你敢不会？对哈。他是脸的问题啊。是脸的问题啊。你有怎样？你都统一啦。还是你长得就很无趣？哪会？他们全团都长得很有趣，好不好？很有趣。对啊，他不是让人一看就想笑吗？很有趣吧？有趣。眼睛是看不到的。有啦，有看到啦。他的世界非常的小。但心胸开阔，是不是？真是小。好嘞，不要什么都跟。里面太高。里面太高。两个茶，说的两名挑错两个懂力对，你的开车的世界。你家是否茶？开车可以30人烟呢。哎呀，你看那个快菜动豆，问古时动豆哦。哎呀，动豆大败主，大概事情总未拄到咧。哎呀，因为白爱就在苏花公路个转那个那个发电控差了哈，转到发电站东西啊。结果个后背就推差，可能10万慢，就让他超差过去。有哦，因为个大货车唔敢死脚啦。对，开安全。佢用按脚啊死过，我就见他。勇气。結果咧，我就既然是驚啊嘛，是非合格天幾行啦。哦，啲是人驚啊，天幾行。咁第二個我試到係會個，我突然間看到有那金啊，那落水天嘛嗬，會反光啊，反光啊，我個係嘛個東西啊，我就我一下就見講一天的焦啦，反光啊，我就趕快剎減速啦，減速我就。踩刹車，但是這個哈，按公司你不踩剎車還好，我們踩剎車就糟糕了，就埋汰了，掉一下，給他馬上那車哈向左衝啊哈，衝上左邊是回邊哦，哎呀，蘇花公路清水轉移，回程，埋汰了，完全一片空白了，完全地嘛個，然後瞬間就從進修片啊，進修片先，往那邊去衝過上來，右修片就有個擋風玻璃，個擋風玻璃，還有個反射鏡啊，哈，我在進修上摸煙錯，哈，乜個摸煙錯？住手邊摸煙錯啊，幾好，得幾片摸煙錯，所以要愛衝到右手邊嗰片哈，嗰片就壓落嚟，擋風玻璃爛鐵的。哎呦，幾好的你冇乜事情。冇用啊，後來我回神，沒有停掉了，停鐵的，因為長途山就動鐵的啊，就冇行了。停下來咧。你就昂鐵的，你昂鐵的，我有已經昂鐵的。啊，因為在日後啲個大貨車個啲因吼，因為真好線啦，讓佢差。賴到下車差東昂了有冇？佢做啲事還冇壞的，就挑起嚟玻璃爛鐵點。哎呦！應該沒乜個，不是沒乜個人辦廠多，就是依從山田啊，從山田至潮殺個有冇嗬？嗰就爛鐵啦，已經。唔過差咗，差本身冇上到啦。我知道佢有神明嘅保佑。係啊，神明都來咗來。係啊，我就係殺回，我就看唔到你。對啊。家有周後師，有保佑，天神有保佑，真的，幾好的。好，恭喜哦！呀，有視察冇啦哈？你冇啦，什麼？抽查就好啦。視察時間安多。我冇視察啦。視察嘅故事懂。嘅後生是做生意冇法度。哦，呀冇事，抽查啊，抽查。哦，從出嚟請問欣賞的公平哈。請你們欣賞哈，
你的山歌感觉讲意做对啦哈，你去个大概很聊的时节啦，我让伊互相探讨咧山歌的各种的方面的时节，我发现到讲伊对我哋学习咧客家山歌非常的严谨哈，和理解力也非常的好哈。上个礼拜主持人访谈的时候，又讲。东浦呢缺少识字哈，确实是了倒是有好可惜的哦。你也能够有拄到我哋从那边西浦那边的那个老师的欣赏的，能够过去来互相探讨一些，你也山歌会很好。今日从了跳香板山歌呢，我个人感觉你娱乐人各方面啊，做得当好了哈，本一点小小的建议，你听一句燕寿琴上来调又唔敢调，你讲唱提示记了记，多位琴样个为所样个唱腔的时阵啊，你跳山歌是比较的好完美啊，六个安排播出那些语堂啊，是俩听一句的俩三十四秀美。more and one me 对哈，加强啊！好，是不是？哦，对啊，你看听一句，第七支嘅我雕起来，我雕送去，我雕送去，唔敢雕呀，讲雕埋体了。打安全牌，这种视察用的呢。好了，来看一下几个分数来。看一下陈黎曼嘅分数。好，粉丝做得留下了，没问题，没问题，恭喜恭喜哈！好，拜托以后莫视察了哈，错察就好了哈。好，好嘞，沙雷有天影带来落山歌，旁观啦。水大行山，教育人的声音係咩樣樣嘅？像朋友共用那種方式嗎？因為吼，你這個想講，你咪冇一半媽，媽聲音呢講他們都親子的關係就冇好嘅啊。他把講起唔係，你冇講起就講你這個。哦，用這個叛逆期的時間。講幾次㗎？講幾次啊？係樣啊，結果本人樣，講不一堂唔係講起，其實係就是智商嘛，沒有啦。天师명리木青长爱第七家。身从强行山。出差后风茶高歌。
看这一趴他多火，这一趴。哦，真的呢，眼睛都睁开了。讲不然有面带微笑哎，他讲我宽斗真的是开始有偶包了，是不是？对，都一直照到你。我跟你讲，宽州的该撑多久？撑多久？对。每100多穷开始，每一次都是从你开始。我跟你讲，每一个老师都照得到啊，你不要以为照不到哦。对啊，对不对？你们不要在那边。之类的哦，不要挖鼻孔啊！哎呀，每一啥都会 hit 到。哎呀，小心一点。逃不过我们摄影师法眼。哎呦，你看身材后撞把它闪出来，哎，真的呢，你穿衣服懂时髦呢。嘿啊，哎没懂。你咩嘿？佢讲法咩嘿？嘿呀，我知道。讲法敢讲咩？懂后上。懂落田那种感觉。没落田啊，就人生嘛，就是就爱养啊，我免子子免白白，免难过一类啊，听没有？要对了。啊，快乐祝福。教育人嘅生意，你咩样用嘅？像朋友共用那种方式嘛？因为吼，啊你这个想讲，啊你们冇陪伊妈，妈生意呢，讲他们都亲子的关系做冇好嘅啊。哦，生意我根本当啰嗦当。啊，我用就会来嘅呐，咁么，用讲嘅啊，是不是自由讲啊？凊彩看用会教他把讲起唔系，安尼是莫讲起就讲安尼去个。用去个。叛逆期的时间。叛逆期迄他把佢做乜个唔错，我不人说来讲，用，讲安尼用。那你这样变要别啊？你跟小的。没去讲起去噶。讲起去噶。讲起去噶。讲起去噶，嘿用啊，结果本人用，讲俾他唔系讲起，其实嘿。就是智商嘛，没有啦，共生了，用去给他做例子，用去给他做例子啦，然后一个人来讲，啊，其实没直接讲起啊，没直接个冇出嘅，因为直接讲起吼，佢虽然讲他们佢每天躺喺落去啦，係啦，所以啦，係每天躺喺落，啊，不過其實佢吼多擺落去佢咩地，啊，你其實時代下你會艱苦創嘛，也是為他好，係佢咩地講，媽媽，我啲人喺邊捱好，我啲人啲下吼可能脾氣下唔好，啊行為唔錯咁樣，啊，不過冇因堅持講多欠多嘅乜嘅，我下擺一定會改善，睇我做啲，下擺一定叫，差唔多2擺就改善咯，所以我等到下擺。不過如果講捱啲下有捱啲下脾氣，佢哋啊係嘛，上多幾片，如果捱啲下有捱啲下脾氣，脾氣係蠻高，唔好睇。安尼表示要到生意還有救啊。佢係有想法啦，第一次家你下，堅持講捱啲下，我就會，我應當要生氣，我應當要生氣。對，我是覺得捱啲下我會欠，所以捱就捱咩冇。啊，不過其實佢有講，他把朋友打電話來有冇？給朋友打電話來，談起來給朋友講，佢嘛嗬，全部阿媽記嘅嘛，佢全部來給朋友講。哦。佢所以佢就會因為按住第個哦，原來安尼講嘅，有糖氣，有糖有氣，就咁樣。啊冇。看起來其實懂學嘅阿妹。唔過糖講法唔會呢。唔會嗎？我知道糖講法唔會呢。其實係面膜手剛剛懂學。懂學，啊，從以前有點那種尖酸刻薄呢。不是啊。是長得高冷。高冷哦。會不會聊天？我像周先生，所以他聲音太啦，他太，有糖吧？有啦，有乖乖，有乖乖做事啊，最好咧，最好咧。佢平常健康啊，乖乖啊，做，冇對人雅事情做。好，從這嚟哈，搶佔一欣賞公平哈。我講啊，吼，身邊都有條嘅會弄一下樣哈。我想請問一下天怡妹妹哈，你本身嘅養家喺度呢？沒有啲條款。哎呦，你條款人啊？唔知啊，所以我會想問一下，因為樣咧，加個客家語言強啊，當正統嘅苗栗客。哦，所以我感覺佢，因為一創咧老山歌吼冇咁簡單。尤其係下音都係會轉音數音，人哋上岸平穩咧嚇平穩嚇，是才一首啦。今日可以講，猜了上禮拜係唱山歌字咩？懂嘛？好，那禮拜唱嘅係老山歌嚇，我知道我感覺啦，就講參加了呢嚇，會進來進步，進來進好。係哦。
因为上瘾了就当然好还好，但係有唔好嘅地方，怎樣去加強？比如講，出嚟咧四三嘅衝強，第三季水大行色出菜後，你話咩後啊？下鹽加無清穩，清咗不雜鹽啊！行講咧，清好嘅係乜嘅飲料？留嘅愛滴切架。沒刺架，刺架就係用做普通話嘅種反轉咯。但係你板料就會，我先我講有啲動客強調嘅啦，安尼刺架，你又講刺架嘢啦，咩刺架嘢啦，嗰啲都定嘅嘢，可以講，基本上講非常嘅穩定。人講咧，你啊作詞嘅先生我先生一條路一學，一會去烹嘅了哈，所以咧就。他係會講嘅，你歌詞也非常好，也希望呢以後係有一樣嘅機會，慢慢嘅你聽會見來見好。好，宋先生，好，安子生，多謝，哎呦，滿口都好，那有係不能如此啊，身材又好哈，來看一下分數，來看一下牛婷嘅分數。係唔係雙禮拜咩同樣分數？同樣。哎呦，越嚟越好，越嚟越。係啊，但係佢下來咯。你調學啊，調學嗰啲呢？見來見進步啊，應該啊。認真學，唔係調學。調學啊，聲音要乖啦，唔可以叛逆，唔可以欠，心情好，歡喜，唱歌就好聽。冇錯。對嘛？好啦，謝謝安子生，好啦，等他上下來哈。好，等一兩組哈。好來，殺下來。殺來係你嘅位面炸豬心粉帶來平板。提示官哦。加油哦！師傅知嗰字要匆匆忙，要嚇要跌泡冇？冇啊鹽即個算準冇？冇做得。安慰人談款要準嘛？唔係，我悶啊！我悶即個。係啊。係啊。要啦，應該要呵。會做得啦。會做得呵。大家都啲大下都看到，就感覺就會較大些嘅澎風族啊，黃風族。黃風族黃風族先生。係些。黃風族。三橫一豎王，黃風族先生。真係厲害啊！新聞節咩衝上過一多年咧？一多年，10年有冇？有。超過20
冇啦。呀，这10年前开始学，10多年对呀，开始，对呀。有咩想唱一句咧啊？对，稳，你家亲稳，系啊。人生做快乐啊！快乐，这快乐了多难，才去了中南，系嘛？嘿，好，冲山歌就快乐在其中。对啊，拿到要3万胶，你们做嘛事？哦，哦，同学们跟我抢呢。抢嘛啥？抢同学。同學，嗰日辦嘅同學有幾多年？34。哇！34。我才跟拿到3萬，我發30萬。請一杯紅茶就好了，手搖飲搶一杯啊！哎呀，我潘總嘛，我潘總。所以啦，我同學講，潘總唔怕，我哋就1出500條。哦。哎呦，你喺度同學，哎呀，有良心嘛。哦，安用就期待可能做的高官，好唔好？先來談評欣賞公平，唱幾句欣賞。好來，新聞節哈，今晡日也官司本來就相當重要，所以蔡依今晡唱歌來講，你唱到當詳細啦，就講有任何嘅損失，點到堂曉就會變冇按順哦，因為樣辦講咧，歌本來就要自由去唱就好，快樂去唱就好，越注意啊，就點到你講小細節嘅地度啊，就會有感覺講怪怪，我今日注意到堂，表示講你真是有緊張，嚇，係你有緊張，所以佢嘅到民怨嘅時間，我談佢嘅專員就談一聲，當然有呢佢咩嚴有準。咬字也有準啊，辦了也冇問題，但是佢做韻味嘅時間就有感覺，有太過於小心。太過小心落去，就會導社會冇唱平常時按唱到按原話度，當流量啊，所以當然啦，基本上唱喺歌嘅坦白講，唱韻也嚟各方面嚟講，冇乜問題嚇。到一頭也先恭喜你啦嚇！樣辦咧，本見過按道關，學習都有按道，佢俾掌握有按樣成績，繼續加油！好，什麼先生？哎呦，先生用功啊，坤粉輸落來，搶天機了都不推動。這個就是話語重複一下，下一次就會。You give me。你都問你啊，好唔好？係啊。用強下來坤粉輸咯，可以哈。緊張。主新粉嘅粉輸。耶！96分，永裕新粉季，V 面成功，新比新嘅關注哦，恭喜關了哦。對。現場安利跟欣賞落嘅辦法，獎座還有，還有錢啊，充點嘅3萬塊嘅獎金啊哦。按照先辦法，按那個。獎錯一錯，有請安利嘅秋夏欣賞來辦法獎比哈。秋夏欣賞，聽聽嘅行哈。好啦，蠻行好。秋夏欣賞一唱選美小姐。對，人家係唱歌嘅哈，所以行。獎錯一唱第七屆呢。哦，聲音啦，聽聽的來哈。李秋霞老師頒發冠軍獎杯。新婦子，楊子生。接起來啊！冇啊！接起來啊！前面冠軍啊，係嘛？哦，3樓一搶，你嘅奇怪欣賞，來，哦，奇怪欣賞，充點錢來咧啦！新婦子3萬塊獎金啊，我攀走咧啊！哇！扎上！哎呀，恭喜！你哪會？哦 ，OK。好了，來先請安利嘅石門秋夏欣賞，好來，謝謝兩位老師，按姿勢多請兩位欣賞哈，辛苦了哈，好來，前後來，簽名啊，新婦子，講一下，人家嘅歌冠嘅感言啊，感想。因為先好唱客家歌，今晡有按樣嘅成績，要感謝我嘅欣賞，按辛苦高矮。欣賞都乜個名？啊？總得講。排四個，好，反正有青島同青島欣賞好些歌啦。CV 全部人咩？CV 全部都係啊，欣賞嘅欣賞。一隻欣賞有冇留你指點？一隻欣賞有冇留你指點？
神梦先生，神梦先生哦，基本上有加油团来咧，给喺人狗友版的同行嘛。哎呦，我松法呢，三位的美女啊，来，三位拿俩发，还没有一些，对，有点小数，是，这是我要求的哦，是，这个不要太张扬就错了。3个人，然后送一小束花，有点小气了啊。路途遥远嘛，哦，听演的呀，路途他演了，他演了哦，所以树小而美，对不对？心意最重要，对不对？啊，来又上个镜头，哎呀，把你们漂亮的这美貌呈现给大家。哎呦，素颜上阵啊！这个是很恭喜啊，那个哈，狗友版的同行啦，什么，两条唱给是翻州的啦。对。啊嘿，也三比迄也嘛个好朋友啦。三个班的朋友。三个班的朋友都是同学。哦，没欣赏哦。闺蜜用哎。闺蜜。哎呦。这个是我们的理事长。不是，是我们的班花。哎呦，没有，每一个都那么漂亮。这个是我们班上的。鼓手，鼓手打鼓的哦，那下次可以代班壮壮老师吗？那位是我们的秘书啊。我们班上有秘书，有会计哦，有青苔班呢，都跟款呢，3、4是啥？30-40个哦，哎呦，一起来现场演奏的啦，现场演奏的表演，有乐团那就出来哦。难怪你冲的特别好，真的，有很多朋友都很支持，这样难怪拿到冠军。看人家个朋友，你的闺蜜啊，拿点錢冇不用，冇一本出衣呢。哎，你沙落去見證人哋嘅關注總團，對，好不好？來，錢本來拿就好了哈，本給行出去。對。啊，沙落就係歡迎你，恭喜你嘅新婚記哦，等雙邊嘅查甫機哦，來，過關咧，避免是關是免你新嘅關注，恭喜祝新婚記。哎呦，有獎哦！
心中。